人群中传来微弱的声音，要讨公道，维安赶紧驾离，一阵骚动。总统蔡英文到白沙屯妈祖参香，不被小插曲影响。政府有一个特别的预算来帮助大家，那么希望讲这个预算会使得立法院尽快通过。 喊话立法院让政府赶快发现金，也不忘替土耳其祈福。总统感谢大家团结防疫，在疫情稳定下，报名白沙屯进香10万多人，超越去年，其中也包含民众党主席柯文哲。大甲妈祖他那个要停在哪里都事先确定，这比较好安排。那这一次现在没有当市长的，终于也退休了，终于有自己的时间，所以去走一次。 白沙屯这种不确定的路线，柯文哲第一次要走完9天8夜的白沙屯妈祖绕境，绿白相继参与，让白沙屯妈祖更具代表性，传达不同以往的政治氛围。因为外传绿营长期扶植白沙屯妈祖，就算有疫情，蔡总统也连6年到，还有蒙甲青山宫从2020年起和总统担任会长的文化总会合作，但大甲妈。 总统上任只去过3次，去年也因为中二补选，绿营全数缺席。 以总统的高度跟格局哦，一定是一视同仁的。如果他的行程上允许，我相信他到哪里他都会很愿意去投入那当地的庙宇文化。绿营说别多做揣测，随着越来越多人体验粉红超跑不可测的神秘魅力，台湾的宗教盛事不再铁板一块。TVBS 新闻，声音祥谢古今、黎平，台北苗栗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